家的时候，我们带子怡去检查了腺样体肥大，医生建议让切了。我们一直在家这1年给他用中药贴前面后面，睡觉的时候现在不打鼾了，但是这个还是没有跟他治疗完全。今天我们又来到了医院给他检查一下，听说一个朋友在这里看的还不错，是中医理疗，相当于不用切。走吧，走，我们去看看。能不切还是不切吧，保守治疗。对，我们在网上也搜了很多关于腺样体肥大治疗的一些方案，很多说切了好，也有说切了不好的，反正说啥的都有。我们还是最终选择不切，给他保守治疗。只要他面容不会那个变丑的话，就没事儿。来，子怡看一下，看子怡的面容，她嘴这里都有点上翘，她睡觉的时候也是张着嘴睡，不会闭上嘴巴。这是个老医生呀。在手机上看那些小孩子把腺样体给切了，让他看那种视频，他吓死了，都不愿意来。没事，就是给你检查一下，知道吧？今天我们就检查一下啊。手术也不是在这儿。看有没有腺样体面容正常一点。第一个原因有病夜病痛气不好，睡觉长嘴大口。第二个原因就是跟里边那个腺样体肥大，慢性腺样体发炎、腺样体肥大，睡觉肚子就大喝，这是2个关。第3关活动期，一边也打疙瘩，症状说叫别套血，慢性的别套血肥大，一睡觉神经一松弛，它也导致起也大，这是3关了。这第4关多数都是那上身人，它的正常功能。去年我们去郑州检查的时候，他就建议让切了，我们就没给他切，不想给他切，想看咋治。他不打就行了嘛，他你不要把它切了，你为那个切了。这道血有它的功能，说看这道血都是你的2点几个嘛。让这个医生看过了，这医生给我说了一大堆，意思就是不用管他。主要是现在子怡睡觉也不打鼾了。其实这个腺样体肥大，就是现在小孩子有很多有这种情况，我们家人就是过于的去放大这个事情了。他只要不说牙往外翻着长，睡觉打呼，就没啥大事儿，是不是？忌嘴。就是主要就是不让他吃太多零食，不刺激那个腺样体。腺样体一刺激的话，就不是炎症，有炎症就会变大。主要是堵住他呼吸，然后呼吸不畅他就会打呼噜。那也不用管。他现在也没有龅牙啥的。2年了，连续给他看，也没有看个所以然来。按这个医生说呀，我瞬间觉得周子怡这情况也不是啥大事儿。所以各位家长们啊，就上次我发完视频，很多姐妹给我发私信说子怡怎么看的，在哪儿看的。只要他不睡觉打鼾，只要他不龅牙往外越长越丑，就不用管他，就是稍微闭点嘴，不让吃太多零食就行了，是不是？不要太过于焦虑了。那就这吧，咱别给他看了，等他12岁以后，听说还慢慢就小了呢。其实没有咱们想象中的那么严重，就是。散会。